救国团募集社会爱心，要来帮助偏远地区欠缺资源的青少年来完成心愿哦。嘛鼓励因勇敢追求梦想。有囡仔想买帽仔，甲做实的鸡丝头，望讲互阿嬷哦，伫田里会当较轻松。谢你哈，这么贴心。阿嬷甲孙说多谢，一个为偏乡来的姓齐的阿弟仔，出来长期是做田的，伊注意到天气热歇歇，阿嬷做田是真辛苦，希望阿嬷有帽仔通好热日。伫咧田里有沙条通好用，互阿嬷较轻松咧。救国团甲善心人士甲因斗3工，互伊摕到遮个物件。工作的时候可以让土弄松，种田比较好种就对了。对。救国团以吉兰服务基金为基础，发起帮助偏远弱势青少年的计划，甲因斗3工，改善厝内的生活，或者是帮助学习的物件。亲像即个姓小的囡仔兄，伊知影因阿公的兄讲句啊。即个摕到一箱新的鞋讲，互因阿公逐工巡餐水的时阵有新的鞋通好穿。因为阿公每次回来都要洗脚，很麻烦，所以我想鞋子给他。偏乡弱势的小孩子，这个都是经济资源、家庭都是非常贫穷的啊。那我们希望能够透过这个计划，多多少少也能够实现这个贫富差距的缩短。事实上，这项计划还佫透过教遮的偏乡的青少年学习手工艺制作的技能，透过完成作品的过程建立自信。7年来已经帮助6000外的偏乡弱势囡仔完成因的愿望。记者综合报道。